今天我们来修复宾士 S Class， 代号 W222，方向盘异音。那这也是通病，就是下方的十字轴的一个衬套会有异音。那我们今天来润滑看看，不然老板开出去方向盘滴勾的，能看吗？烦死了！应该蛮明显的。我们先进行润滑，试看看会不会好。Go！ 润滑后修复完成，给大家看成果。来，都没有声音，简单 ，OK， 赞。Nice。